脊髓损伤的病友李先生来台中静思堂试打疫苗，也把之前在慈济拿的竹筒带回来。慈济的那个义诊活动的时候，我们来参加，然后有带一个竹筒回去，看到这边有一个试打的点，然后就过来顺便把竹筒带回来这样子。 101.1善，竹筒回娘家，清脆的铜板声音是川流不息的爱，善的效应延伸到那个我们社会的角落，我们希望一起来推动这样一个善的循环。所以我们南投区公所今天也特别来感谢我们慈济对我们这个快打站，有做这么大的贡献，那我们希望说个人能够有一点点的这个表示，那来赞助我们这个疫苗这个购买。 还有人选择捐出五倍券，带着您的纸本的五倍券过来，来我们这边现场填写学习单就可以做捐款。希望不止我们慈济人，影响周遭的会员、周遭的亲朋好友一起来捐五倍券。一个善念在心里发芽，开枝散叶，生生不息。大爱新闻台中综合报道。